每只河狸都有一只小跟班射鼠，河狸走到哪里，射鼠就跟到哪里。当河狸辛勤劳动寻找食物的时候，射鼠就在一旁休息。等到河狸带走食物，射鼠会把小的那部分带走。河狸甚至会和射鼠共用一个巢，可以说是动物界的基友模范。这一切都被我们的间谍河狸拍下来了。抚育幼崽的河狸十分谨慎，但凡有一点风吹草动，都会吓得钻进水里。等危险期过去了再出来。为了不引起怀疑，我们的间谍河狸做得十分逼真。为了近距离拍摄河狸，我们在岸上安排一只小间谍河狸，然后放上河狸喜欢吃的柳条。河狸的牙齿可以像刀一样切断树干，一年可以吃300-400棵树。这只河狸辛苦了一天，正在给自己搓澡。我们再来看看同样生活在水里的海獭。这几百只海獭带着宝宝聚集在海面。今天我们的航拍任务就交给这只肚子上装了摄像头的白头海雕。我们的间谍海獭也加入了这个大型托儿所，近距离拍摄海獭平时的社交生活。随着温度上升，冰川开始融化，掉落的冰让海面周围1公里都很危险。聪明的海獭抱住海藻稳定自己。为了不引起怀疑，我们的间谍海獭也有一学一。随着夏天的到来，会有越来越多的海藻露出水面，海獭就可以每天晒日光浴，度过一个美好的夏天。